这是你爸爸给你寄来的，真的？嘿嘿。怎么不跟同学们去踢球啊？他们把我的球都踢脏了。哦，哈哈，球嘛，本来就是给大家踢着玩的嘛。嗯，快去吧。
一块儿去练球吧。明天就比赛了。好，我就去。哎，李一，你把新足球也带来好吗？这是爸爸给我的，球坏了怎么办？不练也就算了，谁稀罕你的球？你还是待在家里跟墙比赛吧。我愿意跟墙比赛，你管不着。1-0，2-0，3-0，4-0，5-0，6-0，7-0，8-0，9-0，10-0，11，12，13，14，15，16。我可不看你一个人表演。我要去看比赛。咦，怎么生气了？别那么小性儿，去吧。啊，我不去。不怕是久远走近，那怎么办？时间快到了，怎么办？哎，小朋友，不要紧，我来给你们想办法，好吧？来，哎呀。这个球可真要去博物馆了，哎，不要紧，有办法。你不去参加比赛？没有人守球门呐，我不去。这下又可以不进博物馆了。好了好了，走吧走吧走吧，时间已经到了，你去守球门吧。走吧走吧。你听，观众都在鼓掌吹了。他不进球算了，我来守门。你守球门，谁当裁判员呢？什么裁判员呢？哎，我来给你们做裁判员，好不好？Thank you.
给你们想办法，好不好？咦，他到哪儿去了？你们谁呀？李英啊，我明明看着他坐在这儿来吗？他给吓跑了。咦？